我们是康纳。耶！太熟悉了。大家好，我是千爷，我是小尊，介绍今天的特别来宾傻妹 king 啪啪耶！好久不见 ，my friend， 天雄突然变好高啊！我头发都从咖啡色。是男生，因为是扮演色嘛，国民党帅哥。哎，他什么颜色我不知道。对，好了，因为其实是这样子啊，实在是很抱歉，我跟你上级比较不熟啊。总之呢，今天出的是剑持导演，我今天 cos 的是剑持导演。噔噔，主持人 Dash， 然后我是出给耶，大家看到烂的。哪里看到烂？等一下，你我在 cos 上面的隔页没有很多字，好不好？嗯。总之今天就是因为小尊非常喜欢尼基善吉，请了日本的特派员傻优呢去了 Maneki Neko 跟尼基善吉合作的咖啡厅，不是咖啡厅，是 KTV 可以重讲，可以重讲，跟尼基善吉合作的招财猫 KTV 会有联动，然后买相对应的饮料就会送相对应的周边，所以他是去店内消费就可以拿到哦，就很像安利美特咖啡的杯垫概念很像。然后再来就是他们这次有出比较特别的特调饮料，特调饮料只有三种，他会送色纸，是随机款式。这一次的联动的角色其实就刚好就是 Chrono 啊，就是我跟潘潘这个角色，柯扎跟卡拉 A， 还有肉夫猫，就是你跟小美田不破错跟加贺美。它是两团混合这样，对，两团就是担任那个 Chronoa 的电灯泡，对，你还坐在中间。虽然我跟剑士导演就是因为灯那么熟了，但是我刚刚有学到一个精髓，大家想要看吗？这可以播吗？要把你的叫有 cosplay 的像吗？对，好，可以，很像很像，哦哦哦。总之，我们就先来看一下日本特派员傻优的 VCR 吧，耶耶 ！Hello， 大家好。我是 coser 的日本特派员沙友，今天我来到东京的一间卡拉 OK， 叫做 Maneki Neko， 中文翻译就是招财猫。他现在呢跟彩虹色的六位男性 rapper 刚好有期间限定的合作活动，只要点饮料就可以获得只有这里才可以拿到的特点哦。这里就是菜单耶，看起来。那因为小尊非常喜欢这些男人呢，所以他就委托我来帮他喝饮料拿特点。那我们就开始点餐吧。好，那现在饮料都已经上来了，所以我也拿到了贴纸的特点啦。因为贴纸的特点它没有封起来，所以就先爆雷了，不好意思。不过呢，社子因为它这个活动反响非常热烈，已经缺货了，但是好在店家有给我们兑换券，然后等他们补货我再拿来换就好了。那社子会抽到什么呢？就是先保密了，我拿到以后会直接寄给小尊，让小尊来开箱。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希望呢下次还有机会可以再见哦，拜拜。超可爱的，它就 Q 版有猫咪耳朵，因为是跟招财猫合作吧，所以每个人都有猫哦，真的。它做的很像那拍立得，那你买了六杯吗？就有六张。总你怎么没有买十二杯啊？你是盘子做吗？我最好抽得到十二张。虽然说我们没有办法喝到，应该很可惜。でも大丈夫です。好可爱。我们准备了就是。裤子啊！哦，倒饮料是吧？我们准备了六个杯子，现场制作饮料决定，耶！耶！那我们现在就要马上来制作我们的招财猫，招财猫联名料，自制联名料，只是想要体验这个气氛了，对不对？对，没错。啊，现在来做第一杯饮料是剑持导演的。在等啊！你要多少冰块啊？等待的时候可以喝的可乐。这是你的饮料哎，这还是你的饮料。我先放在这里，我先放在这里。第一杯啊，これがこれが最強の一一口一一口一一口ミルクココヤ。
草莓，草莓，你要什么？什么？他刚刚还阻止我放那卫生纸。What？ ホットイキ甘めのミルクティー。哎，台北，我要做大人的咖啡。哈鲁伊都买路就买，哎，拿举例。对，跟这样很温柔的卡西欧雷风就是。它变成这是什么颜色啊？它好像抹布水。长得超不像的，没有一杯子咖啡。对，长得像的，像的。这杯最还原，咖啡最还原吧。先也100分，那你要把它喝掉，你要把一口干了。泪塞泪塞哈我就可以打死你好好棒棒棒哎哎又来了又来了哎您唱真好哦谢谢您长得真美丽哦谢谢这是正创的贴纸哦来抽一张哦店员还有副抽卡服是吗他黏住了嗨嗨嘿嘿哦他就是我抽到的是葛叶卡卡米香就是正常比例的哦，刀野刀野的刀野正常比例，哎，我蛮会抽的，全部都是正常比例的，嗯，干杯，嗯，就可可，它完全抵消到没有味道了，味道，哎，其实可乐加美丽全，哦哦，真的没味道哦，好难喝，你喝的味道，这味道超酷的，哎，快点试一下这个。哦，很，这其实还蛮正常的这个，哎，没味道，当然没有味道啊。我觉得应该都是因为冰块融化了，应该是没什么味道，这个也没什么味道。哎，其实我一直很问号，到底为什么要在饮料里面加 Poki 啊 ？Poki 又烂掉，可爱啊！我不要，我不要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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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可以，在一起，在一起接受它，好吃吗？那接下来还有色质的开箱啊，终于重点来了啦！这是我没有开过的东西，那你没开过吗？真的吗？对啊，真的吗？真的吗？对啊，真的吗？来，你看着我眼睛，你真的没有开过这些色质吗？有一个叫 Makey 跟一个叫距离的逼我开过了，虽然已经开过，但是我们还是要有仪式感，大家可以许愿一下自己要什么角色。然后如果你没有抽到的话，除了我之外，你们没有抽到的话，就要羞耻的喊一句台词。为什么是除了你之外？因为我没有偷看的。葛叶好了，为什么要抽葛叶？看他跟我不可能。那我就抽不破。哎，他作弊。难得。你知道的是不破吗？不知道啊。怎么可以折奖？没有折奖。你没有重新都没抽到哎。哎，我先跟各位爆梗一下，他都把我爆梗完了，我真没有办法。其实这六款我就是运气非常神，我六款都有。傻优他的精打细算，可以讲吗？啊，小配波吧。其实可以讲啦，这是听说啦，店员他们是叠在一起，然后是轮流拿的，为了几率一样的发给大家。所以你买六杯，如果运气好的话，初始到最后没有重复的话，就是分开六杯。但是有时候你如果遇到会洗的店员，那也没有用，那也没办法。哦，真的假的？店员会洗哦。之前用这个方式都抽到我要的，太他的顺序。台湾的安利美特也是，我上次去抽那个卡片的时候，他也是排好的。啊，对对，你那也是排好的。可是台湾的超容易洗的，那运气蛮好的。可是我有点衰小，是因为我想要角色在主下，买到最后一个才拿到。抽到剑持刀野，哎，看来一样大哥小弟，哎，中了，就只有我中的。这是御前爽哎，他是这样全部都有。那因为判是来宾的关系，所以你要代替他免手指台词。哎，难得，耶！你也输了一张，我也。没有，这句话不念不考虑。你要那个雷罗雷罗雷罗的语速讲，啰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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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要唱。覆盖一张，也是这回合。覆盖，再覆盖一张卡，我结束这回合，变成中文了。
们今天的开箱影片《你第三集》跟招财猫的联动饮料 KTV 活动呢，就到这边告一段落啦。如果大家喜欢就这类型的影片的话，也欢迎就是留言告诉我们你们想要看什么类型的开箱。那也非常感谢这一次日本特派员撒优呢，特地帮我们到日本取材。嗨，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呢就差不多这里，我们就下次见啦，拜拜！如果喜欢我们的话，记得订阅、分享、赞哦。你们订阅他的话，他会六杯一起喝掉。这次联动的东西真的非常可爱，他们每个人手上的那只猫咪啊，他们都是不同品种的，他们的猫儿。就变成那只他手上抱的那只猫咪的品，像他是抱三花嘛，哈库扎是抱三花，他就是三花的耳朵，然后卡奈是抱黑猫，就变黑猫的耳朵。这个巧思我觉得很可爱啦。对，好，贴纸的话是同一种图片，然后做成拍立得的形式，可以比较有期待啦。它大小跟拍立得真的一模一样，花色有12种，有点难抽就是了，我只有抽到这样6种，但没有重复已经很厉害了，应该是撒优偷偷帮我配好。这次行程也是去了蛮多趟，喝了大概40几杯吧，辛苦他了。以上就是这次的开箱。